秋香，系啊，小姐，你拜神啊，真系神唔心嘅啫。正所谓拜得神多，只有神庇佑。小姐，你真系细得靓嘅啫，点解你唔睬我，小姐？求神，求神，诚心啊礼佛来求灵神，同小姐你三生有幸。同小姐你成为情人，好心叫知你怜悯啊，劝你说话谨慎，浇花欣赏过问，劝你要立品行，快跪而开问作痴心啊，小心热情太深，初相见心中爱欲人，我初初学人啊去密运，为你省我的猫面啊太无人啊，虽人讲嘢令我憎，所作所为认真下品嘅，点算下品啫？我有心啊求逢人噶，观音理应动慈善的心噶，观音十母乱金帮那人立初心，观世音都有救苦救难心噶，你黑我憎，面懵夹那恨，凭我身那性风流，我还未结婚噶，你日子两下系乜嘢人？你个猫样生蛇，会有人讲结婚咩？我著名貌美，同姑娘合衬噶。我以求共你做对有情人，你正衰人边个同你相亲？你这高斗的猫儿，许配呢个痴人最合啊！亲啊！所谓疯狂，所望神，佢风骚又娇嗲，而且态度咁天真噶。唔该，你咪立坏个心，我有我拜神，你做乜啫？拜神求婚笨啊！你下流贱家真系正一啊！衰人，你做鬼都好过做人。就算死落黄泉，魂魄都追如随。你坐近啊！我睇阎罗王都唔肯啊，要你落十八层地狱，等你做只地府。受偷啫你，妖，啊，好多谢你，多谢。